本来是有2个要跟我一起做，他们要跟我合资一起做，不是2个啦，是另外一个跟我2个人要一起来这边做，就是说2个人一起出钱，一起出力来这边做，然后就开大一点，然后就做起来这样。想说那时候10年前啊，做起来，想说做大一点做起来，结果呢，他不到1个月，他就说他老婆不要，然后就跑掉了。刚开始我那个手都破掉，然后那刚好冬天的时候，用那个内胎那个都弄到手破掉，流血，一直流血流不好，然后就一直在做，就没有办法休息啊，就一直做啊。